欢迎来到智慧生活馆。我们需要准备一颗雪梨、7到8克金桔和半朵银耳，以及5到6粒冰糖和少量的枸杞。先用清水浸泡银耳半小时，一定不要挑选新鲜的银耳，容易变质导致中毒。先放入银耳煮半个小时，因为银耳比较难煮，得半个小时才能够软烂。雪梨一定不要去皮，我们用食用盐去搓洗雪梨，这样就可以很好的清洁和消毒。洗干净切碎就可以了。同样，金桔可以用盐水洗完之后去掉橘子蒂，过一下清水给它切开，把金桔的籽给它挑出来，否则会很苦。然后再放入金桔和雪梨，以及冰糖和枸杞，再煮个15分钟左右。这金桔和雪梨很容易煮熟，所以不需要煮太久，这样才能够保留更多的营养物质。金桔、雪梨和银耳都有缓解咳嗽、滋阴润肺、清热下火的作用，就算没有感冒咳嗽，也可以作为营养的水果汤来喝。